今年人群去马场，很消极，天人地灯笼绕境活动。中华民国107年，公元2018年，今天3月2号元宵节，连水旺旺号一个新年也有元宵节地灯笼绕境活动。今年建庙第30年了，而且还有建教大殿，2月6号、16号到3月3号都有活动。今天3月12号，绕境活动。2月27号、正月12号还有普渡后，在新进入工程国小操场旁边那里来办那个普渡大典。普渡之前，正月初九晚上会有灯电大典，来自台南府城忠义路的圣贤宫开台圣王，关台圣王祖庙灯电大典，绕境中。靠近西边公园交流道那边的公园路，然后再往东，再到新营东边哦，积水溪体育馆旁边，新营的东山路往东山路附近的工业街那边，延平郡王府，然后再到新进入过程，经过水路平交道，然后。经过一音坛慈音寺观音佛祖的庙慈音寺，然后过了马路不远就到延平郡王府。灯电大典在新进路工程国小操场南边。